婚礼在许多人眼中是一个庄重而神圣的仪式，然而世界各地不同的文化背景孕育出了各种各样的婚礼习俗。有些习俗在婚礼前要求新娘与父亲共同沐浴，而有些则要求新娘在婚礼后与男方的所有亲属同房。这些习俗听起来可能令人难以置信，甚至有些令人难以忍受，但他们在各自的文化中却有着独特的意义和价值。今天让我们一起探索世界最怪异的10种婚礼习俗，看看你了解其中的几个。这些习俗不仅展示了人类文化的多样性，也让我们对不同文化中的婚礼有了更深入的理解和认识。第10名，和男性亲属同房。在南美洲东北部，有一个被热带雨林环绕的小国法属圭亚那。这个地区虽然与委内瑞拉和巴西相邻，却拥有自己独特的历史和文化。法属圭亚那曾是法国的殖民地，如今作为法国的一个海外省，保留着许多传统的习俗和生活方式。在法属圭亚那的一些部落中，存在着一种独特的婚礼习俗。这种习俗在现代社会看来可能显得颇为离奇。新婚之夜，新娘并不是与新郎共度，而是要与新郎家族中的所有男性亲属同房，直到她怀上孩子为止。这样的安排在当地被视为一种家族团结的象征。他们相信，通过这种方式，新娘能够更快地融入新家庭，与家族成员建立起深厚的情感纽带。新娘在与新郎的男性亲属同房期间，每天晚上的伴侣都可能不同，可能是新郎的父亲、兄弟或叔叔等。尽管这种习俗在外界看来可能难以理解，但在法属圭亚那，它却有着悠久的历史和深厚的文化根基。当地人认为，只有能够接受并适应这种习俗的新娘，才是真正适合与家族共同生活的人。当新娘成功怀孕后，她便不再与新郎的其他亲属同房，而是与新郎开始真正的夫妻生活。此时新娘怀中的孩子被视为新郎的后代，夫妻俩可以继续拥有属于自己的孩子。在新娘怀孕之后，新郎的其他亲属也不再进入他的房间，以示对新婚夫妇的尊重和祝福。虽然这种习俗在现代社会中逐渐淡出人们的视野，但它曾是法属圭亚那文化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承载着当地人民对于家族、爱情和生育的独特理解和信仰。第9名，轮流亲新娘。在大多数人心中，当一个男人幸运地迎娶到心仪女子，举办一场盛大而庄重的婚礼时，他定然不愿旁人在这神圣时刻亲近自己的妻子。光是想想，便能体会到新郎心中会泛起的那股酸涩醋意。然而在瑞典，却存在着这样一项极具代表性且别具一格的婚礼习俗。令人意想不到的是，新婚夫妇对此欣然接受，毫无芥蒂走进瑞典的诸多婚礼现场，常常能目睹一场奇异的仪式。有时新娘静静端坐在椅子上，而新郎却不见踪影。只见婚礼上一众身着笔挺西装的男宾客井然有序地排起长队，依次轻轻亲吻新娘的脸颊。新娘不仅不闪躲，脸上还洋溢着喜悦，宾客们同样笑意盈盈，现场氛围欢快融洽。而在另一些婚礼上，情景则截然相反，新郎稳稳地坐在椅子上或伫立等候，新娘暂时离场。婚礼仪式中的所有女性宾客，无论长幼，都会上前给新郎送上一个轻柔的吻，新郎也总是礼貌回应，面带微笑的道谢，尽显绅士风度。这般场景若是让他国之人撞见，定会惊愕不已，暗自思忖：新郎新娘怎会如此大度？难道就不吃醋吗？毕竟眼前被亲吻的可是自己的挚爱伴侣。实则不然，这在瑞典是由来已久的传统习俗，与婚姻中的不忠行为毫无关联。通常只有在新娘或新郎因事暂离现场，比如去洗手间的间隙，这一仪式才会悄然开启，并且宾客们的亲吻仅仅点到为止，轻触脸颊，绝无任何越界之举。不少人还会在亲吻后递上精心准备的礼物，附上真挚温暖的祝福。虽说仪式进行时，新娘或新郎大多不在现场，但在场的另一方其实心中有数，知晓即将上演的这一幕，甚至有的还会在隐蔽之处默默关注，却全然不会动怒。因为在这个特别的仪式里，新娘和新郎都明白，
拒绝就等同于将宾客的美好祝福拒之门外。这一仪式的存在，一方面代表着宾客对新人的认可，借由亲吻向新人的婚礼致以最美好的祝愿；另一方面，新人坦然接纳且满心欢喜，展现出的不仅是对宾客祝福的感恩，更是两人坚如磐石的感情，以及对未来携手同行、共赴美好生活的坚定信心。这种习俗并非瑞典独有，在其他一些国家也有类似传统。至今，它仍不时现身于各类婚礼之上，因其无伤大雅，还为婚礼添了一抹别样浪漫，故而深受大家喜爱，得以代代相传。第8名，搓牙仪式。巴厘岛，这座位于印度尼西亚的梦幻小岛，宛如一颗璀璨明珠，吸引着世界各地的情侣纷至沓来，将其奉为举办婚礼的神圣之地。然而鲜为人知的是，巴厘岛当地居民在婚礼仪式上遵循着一项极为传统却又在旁人看来颇为离谱的习俗：新人需在婚前拔掉一颗牙齿，亲身感受一番疼痛的滋味。这究竟是为何呢？原来，在巴厘岛的传统文化里，牙齿被视作欲望与罪恶的象征，意味着一个人内心浮躁，难以安享幸福。当地人笃定地认为，拔掉一颗牙齿，仿佛是一场自我蜕变，预示着新人从此性情平和，褪去青涩与轻狂，得以开启成家立业的新篇章，迈向更为美满幸福的人生旅程。于是，婚前拔牙成了巴厘岛新人必经的一道仪式。值得注意的是，这颗被拔掉的牙齿并非取坏或有恙之物，而恰恰是一颗完好无损、健康正常的牙齿。当然，为了尽量不影响新人日后的咀嚼功能，人们通常会挑选相对不那么关键的牙齿来进行这项仪式，并且负责拔牙的都是经验丰富、技艺娴熟的专业人员。他们在操作完毕后，会迅速为牙齿敷上止血止痛的药物，整个过程细致周全、小心翼翼，力求新人能以最快的速度恢复状态，顺利步入新婚殿堂。拔完牙后，新人换上巴厘岛独具特色的精美服饰，在众多亲人的簇拥下，满怀喜悦与憧憬地迈向属于他们的新婚仪式。此刻，刚刚经历拔牙之痛的新人会收到来自所有亲人最真挚热烈的祝福。他们被视为一对性格温婉、值得敬重的伴侣，承载着家人对未来美好生活的期许。事实上，这一习俗源远流长，在巴厘岛的岁月长河中留下了深深的印记。不仅仅是婚礼，在当地的成年仪式上，牙齿同样扮演着重要角色。年轻人会将牙齿的一部分，通常是犬齿或较为尖利的部分搓掉，那些被搓落的残渣还会被郑重地埋在祖宗的祠堂之下。这一举动寓意着他们已然长大成人，性格开始走向成熟稳重，肩负起家族传承与发展的责任。由此不难看出，巴厘岛对牙齿的重视程度超乎想象。这一习俗扎根深厚，世代相传。时至今日，尽管拔牙仪式因具有一定风险，为确保婚礼顺利进行，不少新人选择摒弃这一传统，转而采用一些毫无危险性的替代仪式。但他们内心深处依旧对这古老的习俗怀着深深的敬意，毕竟它承载着巴厘岛的历史、文化与先辈们的智慧，是这片土地不可磨灭的文化印记。第7名，婚前禁止如厕。在日常生活中，人们常说人有3急，排泄作为正常人每日都会出现的生理需求，本是再自然不过的事。然而在亚洲的加里曼丹岛，确切地说是岛上由印度尼西亚和马来西亚分管的塞丹市，竟存在着这样一项令人啧舌的传统习俗：新人在婚礼前3天被严禁上厕所。这里所说的上厕所涵盖了大小便。为了确保这一习俗得以严格执行，家族中地位颇高的长辈或是先人担当起监督重任，他们监督起来一丝不苟。一旦新人因憋不住而试图前往厕所，这些监督者们便会立刻出面阻拦，倘若一人之力难以阻挡，他们还会迅速召集其他亲属一同上阵，绝不允许新人有违习俗。不难想象，这一习俗对新人而言是何等煎熬。平日里，人们每天都会产生排泄反应，哪怕仅仅1天不上厕所，身体就会感到不适，何况是在婚礼前夕，
人最容易紧张的时段。要知道，多数人紧张时的常见反应便是频繁有上厕所的冲动，可在这儿却得硬生生憋着，各种难受滋味实在难以言表。但为了坚守传统，保障婚礼顺利举行，绝大多数新人还是选择默默承受，听从这一严苛安排。于是为尽可能减少上厕所的频次，新郎新娘只能尽量少吃少喝，而且所食用的食物皆由当地专人精心烹制，采用的是具有当地特色、能有效减少排泄次数的特殊食材，也就是当地别具风味的料理。这般一来，新人就得强忍着憋了3天的肚子，去完成一场盛大而隆重的婚礼。试想，谁能在腹部极度憋闷难受之时，还能绽放笑颜，全身心投入一场盛大庆典呢？但当地习俗却坚信，倘若婚礼前3天上厕所，将会对新人的生育能力造成负面影响。出于向众人彰显自身优秀生育能力的考量，新人们通常都不会轻易打破这一传统。诚然，在现代人眼中，这一习俗着实怪异，甚至近乎反人类。不过，随着时代更迭变迁，如今当地的许多婚礼也开始与时俱进，依据新人的需求做出适当改变，呈现出传统与现代相互融合的态势，既保留了部分珍贵习俗，又兼顾了新人的舒适体验。第6名，婚前与父亲洗澡。在多数文化语境中都遵循着儿大必母女大必父的原则，然而在日本却存在着颇为独特的洗浴习俗。日本女性在结婚前常常会与父亲一同洗澡，甚至在婚后回娘家之际，也依然保留着和父亲共浴的传统。这一现象在极为注重隐私的地区看来，着实令人费解，可在日本它却是稀松平常之事。事实上，日本社会一方面确实很看重个人隐私，性别意识也颇为鲜明，但另一方面，这种特殊的洗浴方式却又被广泛接纳。这首先源于日本人对洗浴文化的痴迷，泡澡、泡温泉已然成为他们放松身心的首选方式。漫步于日本的街头巷尾，大众洗浴店随处可见，城郊之处，各类泡温泉的浴池也星罗棋布。哪怕住房空间再局促，普通家庭也基本都会配备一个小型浴池，以供泡澡之用。在他们眼中，洗浴泡澡绝非简单的清洁行为，更是舒缓繁重生活压力的关键途径。全家不分性别共浴温泉的习惯，在日本历史上源远流长。由于部分温泉本就未区分男女，甚至存在裸浴的情形，久而久之，形成了这样一种开放包容的洗浴传统。到了现代社会，出于节省时间、节约水源等现实考量，家庭成员共同泡澡的场景愈发普遍，女儿与父亲同浴也就不足为奇。全家人一起泡澡也不会引发任何尴尬或羞耻之感，反倒被视作一家人亲密无间、相亲相爱的生动体现。曾有一档日本访谈节目，一位女明星坦然分享自己直至20多岁时仍与父亲一同泡澡的经历。她觉得这再正常不过。节目制作组还走上街头，随机采访了诸多年轻女性，她们纷纷表示长大成人后都有过类似经历，并不觉得稀奇。日本女性婚前与父亲共浴，一方面是想在出嫁前把自己打理得干干净净，另一方面，这或许也是父女俩在出嫁前的最后一次亲密接触。他们会在浴池里畅聊未来生活，父亲会给予女儿贴心关怀，叮嘱她婚后要好好过日子，女儿也会为父亲搓最后一次背，用这种方式宣告，即便嫁为人妇，父女亲情依然深厚如初。不仅如此，女儿婚后首次协同丈夫回娘家时，依旧会与父亲共浴。此举意在表明，女儿虽已出嫁，但对父母的孝心未减，同时也带着丈夫一同向父亲表达敬意。尽管在他国之人眼中，这一习俗怪异非常，但在日本，它实实在在是子女向父母、亲人传递尊重与爱的独特方式。第5名，韩国新郎被鱼打脚底板。在众多可供人类食用的鱼类里，比目鱼别具一番意义，尤其在韩国人的传统婚礼场景之中，它摇身一变成了承载满满祝福、寄予美好期许的特殊道具。
当韩国各地举办传统婚礼之际，一对新人会身着华丽且庄重的传统服饰，在众多亲朋好友的见证下，开启人生新篇。而婚礼之上，有一项独特习俗引人注目：新郎需平躺在席子之上，随后双腿被高高吊起，鞋子褪去，裤脚挽起，将脚底板全然展露。此时，新娘一方的父亲或是男性长辈会郑重其事地拿出一条早已风干、硬邦邦的比目鱼竿，接着鼓足全身力气，朝着新郎裸露的脚底板奋力挥拍。挥拍过程中，长辈还会言辞恳切地抛出一连串关键问题：对新娘的爱意究竟有多深？婚后打算如何悉心照料新娘？未来漫长岁月里又有着怎样的生活规划？新郎这边，即便脚底板被拍打的疼痛难忍，也得强忍着，条理清晰、掷地有声的逐一回应，直至给出令新娘家属满意的答案。毕竟若回答的不尽人意，那比目鱼竿可不会轻易停下。在韩国传统观念的深厚土壤里，比目鱼地位特殊，它被视作男性力量与生育能力的典型代表。借由比目鱼拍打新郎脚底这一行为，既是对新郎的有力鞭策，提醒他婚后要迅速成长为家庭的顶梁柱，也是郑重地向新郎宣告，从此往后要对新娘全心全意负责到底。虽说婚礼次日，新郎的脚底板往往又红又肿，走起路来钻心的疼，但在婚礼进行当时，只要有这项习俗，新人便不能婉拒。这些看似严苛的环节，实则蕴含着新人对自身婚姻的笃定坚守，以及彼此间深沉炽热的爱意。时过境迁，现代婚礼在延续传统的同时，也悄然生变。部分婚礼已不再执着于使用比目鱼，转而选用拍打起来较为轻柔的木片，亦或其他替代品。仪式感仍在，重点聚焦于那饱含祝福与叮嘱的心意。走过这一流程，便也延续了先辈留下的温暖与期盼。第4名，印度鬼婚。在亚洲诸多国家，冥婚这一习俗并不陌生，不少地区都曾有其踪迹。通常情况下，冥婚多发生于双方死者生前尚未成家，年纪轻轻便离世，家属念及逝者太过幼小，出于让他们在另一个世界有所陪伴的考量，在双方亲属协商一致后，将2人合葬，结为姻亲。此后两家人也便以亲家相称。这般习俗乍一听总归带着几分阴森可怖之感，然而印度在此习俗上更是独树一帜，将其演绎得愈发繁复离奇。在印度，冥婚绝非简单的合葬与一场草草了事的仪式，而是一场如假包换、郑重其事的盛大婚礼，甚至已是新人也会盛装出席。这般场景光是想想便令人毛骨悚然，可它却真切地存在于印度的某些角落。就拿印度多个邦盛行的玩偶婚这一颇具神秘色彩的鬼婚形式来说，其主角便是一对特制的玩偶。要知道，印度约80%的民众都笃信宗教，诸多宗教教义都对逝者怀有深深敬意，认为人离世后会开启另一番别样的异世界生活。尤其是印度教秉持的轮回观念，更是强调今生的种种乃至遗体的遭遇都会左右来世的轮回轨迹与生活境遇，因而于死者亲友而言，操办一场体面葬礼，让逝者遗体得到妥善安置，既是对亡者的敬重，更是祈愿他们来世顺遂的美好期许。每年印度逝去的生命不计其数，此中儿童与青少年占比颇高。这些年轻的生命尚未成年，更无缘成家立业，他们的离去让亲人满心悲戚，更觉孩子在另一个世界会形单影只。为了给予他们些许温暖，亲属们便萌生出为逝者办一场婚礼的念头，于是玩偶婚应运而生。亲属们依据事先商定好的2位死者身份，精心制作1男1女2个布娃娃替身，为他们悉心装扮上当地传统婚服，力求还原真实婚礼场景。尽管主角是2个娃娃，可双方家属都会身着盛装，郑重出席。这一切皆是基于双方的自愿与共识，并且此类仪式通常会在孩子离世18年之后才择机举行。这般安排旨在确保离世的未成年人，即便身处另一个世界，也算是成年之后步入婚姻殿堂。
婚礼当日现场气氛并非想象中的阴森，家属们反倒会面带微笑，载歌载舞，互赠花环。在他们眼中，这是一场特殊的重逢，是对逝去孩子深深的缅怀，也是他们在现世能给予孩子的最后温柔。第3名，抢新娘。婚姻向来承载着庄重与正式，步入婚姻殿堂的过程，往往饱含着新人对未来生活的期许以及双方家庭的祝福。回首古代，尽管存在强抢民女成婚的劣迹，可那是特定历史时期的产物，彼时女性地位卑微，性别平等犹如天方夜谭。时光流转，当今社会日益文明进步，强迫式的婚姻已成为众矢之的，为法律与道德所不容。但凡婚姻并非出于女性自愿，在绝大多数国家，法律的利剑便会高悬，捍卫女性的自主选择权。然而，吉尔吉斯斯坦曾深陷强迫婚姻的泥沼，一度是全球女性被强迫婚姻发生率最高的国度。当地盛行一种令人啧舌的习俗，男子竟可公然在大街上掳掠女性回家成婚。这些女性通常与男方相识，却谈不上熟悉，仅有些许好感而已。而此类抢亲行动多为精心策划，男方会召集自家亲属或朋友，清一色的男性趁女方独处之际，将其强行带回自家。实际上，绝大多数女性满心抗拒，可男方一伙全然不顾女方意愿，被掳至男方家中后，男方的女性长辈便承担起看管职责，还会同其他女性家属一道，苦口婆心地劝说女孩点头应允这门婚事。女方家属闻讯后，自然不会坐视不管，会即刻赶来营救女孩。倘若女方家属对女孩关爱有加，且人手众多，尚有将女孩抢回的可能，但更多时候，结局令人无奈，女方家属最终选择妥协。毕竟女孩身处男方家中，对方人多势众，又筹备多时，占尽天时地利人和。更何况，在当时尚未沐浴文明之光的吉尔吉斯斯坦，未婚女性长时间滞留他人家中，被视作极为羞耻之事。女方家人会斥责女孩不自爱，自己也觉颜面扫地。于是多数情况下，女方家属只能无奈认可这门婚事，继而与男方家属商讨婚礼细节与彩礼事宜。而女孩就这样在违背个人意愿的情况下，稀里糊涂地成了新娘。显而易见，放在现代社会，这种行径既违法又悖德，在人们普遍接受先进思想洗礼后，对其更是深恶痛绝。毕竟谁也无权强迫一位自由的女性踏入一段不情愿的婚姻。好在后来此项陋习被明令禁止，并白纸黑字写入法律条文。即便如此，吉尔吉斯斯坦的婚礼上仍残留着这一习俗的影子。过去不少情侣虽是自由恋爱，双方家属却会上演一出抢新娘的闹剧。他们笃信延续此传统是对往昔风俗的敬意，能为婚礼添彩，顺便考验新人感情。但1994年，吉尔吉斯斯坦政府痛下决心，彻底封杀这种婚礼习俗，哪怕是演戏也绝不姑息。理由是真假难辨，极易混淆警方视听，干扰执法判断。尽管官方禁令高悬，可在一些偏远地区，旧俗依然阴魂不散。当地居民固执地认为，唯有这般婚礼才够热闹喜庆。第2名，对新娘吐口水。在非洲大陆深处，有一个名为马赛部落的地方，那里的马赛部落遵循着一套极为奇特的新婚习俗，向新娘身上吐口水，竟成了表达祝福的独特方式。这与大多数人认知中的婚礼大相径庭，毕竟在常见的婚俗观念里，新娘子总是被期望以洁净无瑕之姿开启新生活，那才寓意着吉祥如意。马赛部落隐匿于非洲腹地，是个人口稀少的族群，他们世代以打猎和游牧为生，穿梭于广袤的田野与丛林之间，与外界的现代文明仿若隔着一层纱幕，过着原始而质朴的日子。部落里的人们大多依赖打猎获取生存所需，所用的工具皆是就地取材、手工制作而成，石头、树木、羽毛等天然材料经他们巧手打造，变身成剑、枪以及餐具等各类用具。就连生火做饭，他们依旧沿用古老的钻木取火之法，
与现代便捷的生活方式形成鲜明对比。饮食方面，部落中的肉食主要来源于打猎捕获的牛羊、兔子等猎物，素食则多依赖野生的瓜果，人工种植的作物少之又少。尽管生活条件相对简陋，这个小小的部落却孕育出了独属于自己的灿烂文化，尤其是婚礼习俗更是别具一格。每逢婚礼之际，新娘家人便忙碌起来，新娘则身着部落特有的正式服饰，头戴完成割礼后专属的头冠，腰间或身上围着一层布料，亦或是草席。而这块看似普通的围挡之物，实则承载着特殊意义。它是用来承接家人祝福的容器，上头积聚的口水越多，意味着新娘收获的祝福越丰厚。婚礼当天，新娘需要步行前往新郎家中。由于部落缺乏先进的交通工具，且遵循传统的婚俗，两家距离通常并不遥远。一路上，新娘的父亲以及家族长辈们会依次向她吐口水，为了确保能畅快淋漓地送出祝福，他们甚至还会特意补充水分，以促进口水的分泌。不过即便如此，他们仍保有一份对洁净的坚守，会刻意避开新娘的脸部。在外人看来，这般举动实在有些难以接受，甚至透着几分恶心。然而在马赛部落，这却是家族长辈给予新娘子最真挚的祝福，饱含着对新人未来生活的美好期许，同时也是对新郎的一种认可。倘若新娘未能得到父亲或其他长辈的吐口水祝福，这场婚礼便如同缺失了根基，会被视作不被祝福的结合，无法顺利完成。正因如此，马赛部落对这一仪式格外珍视，将其视为婚礼中至关重要、庄重肃穆的环节，代代相传，延续着这份独特的部落文化。第一名，婚礼和葬礼同时举行。法国，这个向来以浪漫著称的国度，法国人仿佛与生俱来，便带着一种独特的浪漫与悠然自得，渗透在生活的方方面面。从日常的习俗到细微的习惯，处处散发着迷人的风情。而婚礼作为人生大事，在他们眼中更是浪漫的集大成者。只不过这浪漫却演绎出了别样的与众不同。在法国的诸多地区，盛行着一项极为特殊的婚礼仪式，婚礼与葬礼同期举办，大喜之日穿插一场葬礼，这在大多数人看来实在是有些晦气。可殊不知，这恰恰是法国人独特浪漫情怀的精妙体现。这场别具一格的葬礼，主角并非任何生灵的遗体，而是一只只精巧的小盒子。盒子里静静躺着的是新郎或新娘单身时期的挚爱之物，或许是爱不释手的打火机、闪耀迷人的饰品、童趣满满的玩具，又或是日常穿搭的衣物、帽子等等，皆是他们曾经形影不离、承载着美好回忆的物件。选定一处特别的地方，郑重地将小盒子掩埋，随后举行一场简短却庄重的告别仪式，一切流程皆仿照真正的葬礼进行。待这场特殊的告别落下帷幕，新郎新娘才正式步入婚姻殿堂，开启夫妻生活的新篇章。时光流转，当二人迎来第一个孩子，新生命的诞生为家庭注入全新活力。此时，一家人会满怀温情地重回那个埋葬小盒子的地方，小心翼翼地将其挖出，围坐在一起，翻看着那些旧物，回忆如潮水般涌来，每一件物品背后的故事娓娓道来。法国人坚信，埋葬单身时的真爱之物，是与过往单身生活的毅然诀别，更是对未来肩负家庭责任的庄重宣告。他时刻提醒着自己，从今往后，不能再如单身时那般肆意洒脱，要将伴侣放在心间，悉心照料，对伴侣及其家人许下的承诺，务必用一生去践行。在法国人眼中，这不仅是一场充满诗意的婚礼仪式，更是一份矢志不渝的浪漫承诺。也正因如此，这一传统在法国多地代代相传，延续着这份独属于法兰西的浪漫。诚然，在旁人看来，在大喜之日操办葬礼，这般奇思妙想的浪漫，大概也只有法国人才想得出来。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哪个让你印象最深刻呢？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里告诉我们。如果您喜欢这期视频，记得帮院长点个赞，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